大家好，我是安妮。今天我们来做无糖无油也能柔软有弹性的全麦面包。室温的纯净水，加入干酵母，搅匀。高筋面粉里加入全麦面粉和食用盐，大致混匀。盐可以增强面筋的延展性。酵母液边倒边搅，整理成团。在这个过程中，小麦粉中的蛋白质和水结合。在变成面团的阶段，用肉眼几乎看不到的面筋开始形成，其他的原料也被吸附。盖上盖子，室温静置20分钟，让附着在面团表面的水滴被全部吸收，面团随之变得光滑。今天的这份食谱含水量达到了80%，我们用翻折的方法取代揉面，因此不会粘手。20分钟以后，这是第一次翻折。翻折的时候有个小技巧，在手上沾一些水，面团由底部向上翻折一圈，周围撒一些水。这些水游离于面团之外，不会立马被吸收，所以不粘手。盖好，静置40分钟。这天的室温是20度。第二次翻折，和刚才同样的操作，我们省去了揉面的步骤，通过静置让面筋形成，而中间翻折的过程就是不断的刺激面筋组织，让它质地更紧实，能容纳更多的气体，面包也会更加蓬松。第二次翻折完以后，静置40分钟。40分钟以后，第三次翻折。从形成生面团开始，发酵就是个持续的过程。翻折会让发酵产生的大气泡分散成小气泡，面团的组织也更细密，所以一定要注意不能损伤面团，轻轻的翻折就可以了。然后放回容器，使其再次膨胀。第三次翻折完，转移至冰箱，冷藏发酵12到15个小时。第二天从冰箱里取出，不需要回温，直接撒粉排气。长时间的浸泡会使小麦麸皮变得柔软，不会割断面筋。冷藏发酵的第二个好处就是能让含水量高的面团变硬，方便操作。它最大的优点就是面团中的一部分淀粉被分解产生糖，酵母获得养分，呼吸产生大量气体，最终的结果就是延缓面包的老化，让面包富有弹性。排气的时候仍然是轻轻的拍打、按压。保留光滑的一面，再将面团一分为二。轻轻的整理，切口收圆。室温静置15分钟，让面筋组织得到充分的休息。这个时候来处理一下馅料，准备一些混合的果干果仁，温水浸泡10分钟后，
沥干所有的水分备用。15分钟以后，面筋松弛下来，就可以拉伸成想要的形状了。制作这种无糖无油的面包，不需要用擀面杖将气体完全排出，拍打大气泡，保留一部分的气体。找到光滑的一面朝下，沥干水分的馅料可以让面包更好的塑形。面团的一端紧紧地按压在面板上，另一端向中间方向卷起，按压在面团上，尽量不要包入空气。最后再将首尾两端捏合，整理成纺锤体，接口一定要收紧，否则烘烤的时候馅料会爆开。整形好以后，转移至烤盘上，进行第二次发酵，30度发酵60到70分钟。最终发酵的状态是接近2倍大。烤箱提前30分钟预热到210度。入炉之前撒上一层高筋面粉，表面画几道口，帮助面团在膨胀的过程中排出内部压力，从而维持形状。烘烤的时间是210度，烤15到17分钟。表面喷水可以烤出脆皮。出炉用力的摔一下，让热气散出，面包不容易塌陷。再转移到网架上冷却。它热的时候并不是最好吃的时候，冷却可以让面包内部多余的水汽和乙醇排出，口感和风味都大大的提升。冷却好以后，切开一个看一下，表面酥脆，内心柔软有弹性，淡淡的果仁香气混合着小麦原香，食材原有的风味被很好的激发。简单的原料，清晰的原理，食材有灵魂，食物会说话。这是料理的乐趣，也是我热爱美食的理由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点击订阅并打开小铃铛，会在第一时间接到我更新的通知。下期见，拜拜。